们今天来到了新竹坚石的童话森林。昨天就已经夜冲了，但是昨天晚上夜冲实在太累了，就没有跟各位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。我现在所在呢，就是童话森林唯一的一间森林小屋。森林小屋呢，位在整个营区的，算是靠停车场这边比较边边地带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一区有一种世外桃源的感觉，非常安静，所以我们就一路睡到了10点多啊。虽然我身后这间小屋没有冷气，夏天呢在这边还是非常的凉爽哦。那我们现在带各位观众来看一下我们的森林小屋的一个状况。这次因为住森林小屋，所以我们就没有搭我们的车边站，车子就可以停在旁边。我们带各位观众朋友来看一下我们这个独立小屋。那我们现在一进来就看到太太正在帮我们准备我们的早餐。那我们的早餐呢非常的简单，被猫咪吃一半，把一半截掉。来这边有个小 tips， 我们只要一落地呢，千万的要把我们的食物都收好，不然是猫咪马上来咬。昨天一闪神，猫咪就去咬，非常夸张。把我们的汉堡吃了一半，对啊，然后我们只要把它切一半，只剩另外一半是我们的午餐早餐。那因为我们这次不睡车上，所以我们的车上就保持客厅模式。其实山中小屋它就是虽然没有冷气哦，可是晚上会冷耶。我昨天晚上被冷醒，清晨被冷醒，然后赶快帮大家盖被被。这是一个蛮 nature 的自然小屋。然后我们这次睡在这个小屋了，与世隔绝，完全没有来打扰我们。这是当初我为什么想要挑这一间小屋的原因啊。其实睡得还蛮好的，蛮安静的。因为没有人啊，我们这区完全没有人，而且蛮清幽的，蛮舒服的。那我们现在话不多说，观众已经期待很久了，想要来看我们整个小屋的一个状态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小屋的一个配置。那小屋这边呢，外面就有一个很大的平台，满满的大平台，可以给我们放东西，还有我们的置物空间。这次就把我们的桌子放在这边。那它其实已经有附了一个大桌子，那现在这个大桌子就拿来煮东西咯，还不错。那我们有独立的水槽，还有独立的垃圾空间，资源回收跟一般垃圾厨余桶应有尽有。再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满满的大平台啊，就是这样的一个舒适的空间，就是不用搭客厅帐，很棒。从我们的大平台望出去就是停车场，因为前面搭上去空间有限，所以必须要把车停在这边。但是说真的，如果车停在这边就有点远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远方望过去就是我们的搭帐区等等，再带各位观众们来看一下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我们的室内空间。一进来小木就会看到摆了2个大沙发，还有一张桌子。那床呢就在这边，分别在两侧，所以整体的空间非常的大。那这边还有一个冰箱啊，所以我们的小木屋呢还独享了冰箱。那上面是冷冻，下面是冷藏。营主也贴心的附了一个电风扇，非常有小木屋的感觉。我昨天晚上宝宝们就坐在这个沙发上吃东西看 iPad， 还不错，因为外面实在蚊子太多了。这一间叫做森林小屋啊，如果不搭帐的朋友呢，除了营本部的民宿之外，我们也可以考虑一下这边的森林小屋，特别是喜欢安静的朋友，因为这边真的是离搭帐区有点远，非常安静，所以可能就离那些设施比较远，没有办法让我们的小朋友跟其他小朋友们玩。不过晚一点我们带他过去走走看看哦。太太一早起床非常的勤快，正在洗鞋子，然后她都给我踩到露营车上面去，很过分。2只宝宝在吃面包跟玩 iPad 看 iPad， 多美好的早晨就浪费在 iPad 身上。因为爸爸说等一下再去那个童话森林，童话森林在那里。等等再过去，欢乐的午餐时光，太太要开始准备我们的午餐了。但是今天呢，我们有一个大桌子，除了有大平台之外，还有大桌子可以给我太太好好一展身手啊。没有，就是水饺、红浓牛肉汤。中午简单吃啊，因为早上我们太晚起床了，因为这个森林小屋实在是太幽静了，去睡回笼觉又睡3小时。你看我们现在背景声是什么？蝉叫声啊，真是世外桃源啊！感觉我们现在归隐山林中啊。对，我们现在归隐山林中，但是有水有电啊，很亲近啊，亲近到我会害怕。不用害怕，我觉得就是一个很清幽、还不错的一个体验。清幽到我刚才被水蛭咬了，现在还在流血。我真的没看过水蛭，我现在脚还在流血中啊。对啊，好可怕、啊！真的是很 natural 的环境，要注意一些蚊虫。毕竟童话森林算是一个比较老牌的营区了啦，环境相对有些设施会比较旧一点。
开始今天午餐要煮水饺跟牛肉汤吗？对，然后先泡罐来把小只的喂饱，免得来自妈妈号。刚刚去哪里玩啦？去花草那里。对，刚刚小莲子跑去滑草那边，还蛮好玩的。等一下我们下午去跟各位观众朋友们兔儿营区介绍咯。这就是营主，因为刚好来收叶充费，我们跟他反映我们的水压有点小，再帮我们看一下。超级专业的。小这还有哪个我可以去 YouTube 看吗？叫什么？你介绍一下。跟叔叔介绍两个。丹田之声。丹田之声。丹田之声。感谢营主订阅。祝大家玩得愉快。好，愉快，好，谢谢。营主不小心上镜。两只宝宝一吃饱就去远方的那一个帐篷找阿登登碗哦。我们来看一下他找阿登登碗的实况。那我们这边一下来呢，就可以看到这边是城堡区，位于整个大民宿的后方。两只宝宝已经在远方滑草区玩滑草了。小灵芝、小柠檬开始开滑啦，非常的刺激。哇！这边就是城堡区，那旁边呢有一个小小的滑草场，可以给小朋友玩的不亦乐乎啊！小朋友们准备再滑下一 round。然后旁边还有这个小的，这是滑轨的游乐设施啊，看起来是很刺激。可是小灵芝还太矮了吧，不知道能不能玩。小柠檬在滑下一轮哦。小柠檬也很想玩这小滑轨，但它还太小了。啊，不要玩哦，会摔跤哦，知不知道？小灵芝帮一下小柠檬，往上拉。好玩吗，小柠檬？摇摇摇，摇摇摇！哇，小灵芝来啦！哇，好刺激啊！小灵芝。哇！小灵芝吓死了，对不对？小柠檬出发，拜拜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丹田之声，我是小田，我是小丹丹摄影师。我们是小兵。啊，那我们今天在哪里呢？小兵？我们现在在童话森林露营区。哇，那我们现在在它的大门口，准备来跟大家兔儿下营区。新竹坚石吗？对，在新竹坚石。好哦，我们来兔儿营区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在门口，那从这边就可以进去了。我们一进来就到了城堡区，我们来看一下吧。对，那城堡区总共有3帐哦。那我们一进来呢，就看到我们的阿登登叔叔在顾门口带了一个戏水池。那我们先在城堡区看一下。那城堡区旁边就有一个小小的花草场地，小灵芝跟小柠檬很喜欢这个花草场地哦。那旁边还有一个什么游戏呢？轨道游戏，看起来好像蛮好玩的，很刺激哦。对啊，对小朋友而言是真的蛮刺激的。这边是城堡区3帐，我们左边这边可以搭1帐，然后这边右手边可以搭2帐。好酷哦！城堡旁边搭帐篷，城堡旁边搭帐篷就是这么的独特。然后前面这边是童话屋，2楼就是空中城堡区，很特别，搭帐要搭在上面。这个应该就是我们所谓的童话森林的民宿营主的家吧，很漂亮哦。在这个童话屋旁边呢，城堡民宿，它旁边有一个摇摇椅，啊，小灵芝跟妈妈正在摇摇椅中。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，这就是2楼的空中城堡搭帐区，再搭配上了1楼有4间童话屋，4间童话屋的中间有一个客厅帐空间。如果喜欢免搭帐的朋友们呢，可以考虑一下它这边的童话屋。从另外一个角度看城堡区，另外2帐，这边是童话屋的专属厕所。这边就是童话森林著名的滑水道。小朋友为什么开场就穿着游泳衣呢？因为他们已经准备好，迫不及待要滑了。小灵芝要先滑下来了。好玩吗？好冰啊！很冰啊！那你看姐姐滑，你看姐姐滑下来，你看姐姐滑。
好，姐姐滑。那么慢。我们现在来到营区，算是 center， 这是后面是仙女区7站，而且它都是一些草皮区。那今天有点下雨，所以看起来有点小小的泥泞的感觉。仙女区的隔壁呢，就是滑水道，算是滑水道第一排。仙女区的下一层精灵区5站，精灵区呢也都是草皮区。那这次是脚包场，所以都满满的，大家都到位。洗手间就在精灵区跟仙女区的旁边。这边的洗手间呢，跟小耳间呢，其实都是流动厕所的配置，但是大致上算干净啦。对啊，然后冷冻柜、饮水机也在这边，在仙女区和精灵区的对面会有饮水机跟冷冻柜，有沐浴乳、洗发精，然后干湿分离，但就是流动厕所型。5间小耳间，然后也是洗澡要找甜蜜点。其实大致上洗手间都还蛮干净的啦，虽然它是流动厕所型，然后有坐式1间，4间坐式都坐式，然后一个小马桶、小便斗、简易吹风机，风蛮大的。大致上营区 tour 我觉得就到这边喽，因为这个营区是非常小巧迷你的，那主要就是因为有滑水道，反正充满了童趣嘛，那小朋友总是爱滑草区啦、滑水区啦。然后还有一些小朋友的游乐设施，它的营区还蛮特别，有些是坐在那个空中，就是空中花园的感觉，所以是别有一番风味。那草地养护大致上都还不错，推。然后这边森林感呢也是有，因为它的树，因为资深营区嘛，所以树都长得很茂密，所以夏天来呢不会热哦。大致上营区介绍就到这边喽，晚餐见。晚餐时间到，太太要准备了非常多丰盛的晚餐啊！但似乎好像之前都有出现过，像这一道猪肋排，还有这一道鳕鱼，加上我们的泰式柠檬酱、鲜柠酱啊，再搭配上了我老婆最会炒的高丽菜，非常好吃啊！那现在看起来似乎还有一道菜还没有完成，我们来看一下太太还有哪一道菜没有完成呢？刚刚仿佛听她说葱切太多了，这个应该是宝宝最爱的蛋呢。太太切了一盘葱，等等煎个蛋，我们就可以开吃了。就是如此简单的晚餐时刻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大平台有非常大的空间，让我老婆去大展身手啊。那我们的东西也非常多的地方可以置物，非常优质的一个小木屋大平台。还是继续推咯。早啊，又是一个收账日。今天收账日呢，有非常大声的蝉叫声陪伴着我们。这个蝉叫声呢，听起来非常疗愈。那今天收账日呢，好天气，不错。虽然我们没有搭帐篷，肯定一定是干燥彻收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时间8点半，等等呢，我们要早点收一收，带小灵芝去玩，再去玩最后一波的滑水道，对不对，小灵芝？可是是不是？是我妈妈说，我这里昨天晚的滑水道有哪边发炎？哦，那今天就不能玩滑水道了吗？啊，好可惜哦，小林之今天不能玩滑水道，脚受伤有点发炎，好，没关系。那我们等一下赶紧来收一收，哇，听一下这个非常大声疗愈的蝉叫声啊，这就是夏天露营最大的特色之一啊。很疗愈的一个白噪音吗？好，那我们赶快收一收吧。
童话屋旁边呢有一个小鱼池，小柠檬最喜欢看这些小鱼，金鱼吧？是不是小柠檬？它有一圈，也像那个鱼有一圈。哦，真的，因为它鱼很会游泳啊。旁边还有小小的荡秋千椅子，小柠檬也是很喜欢哦。哇，小灵芝不断的滑，很厉害，很会滑。阿登登同学正继续努力收账中，我们的森林小屋其实也收的差不多了，来这边闲晃闲晃，看看宝宝们。柠檬拜拜！啊，小柠檬冲刺了，非常遥远，然后下来了。照惯例收完了，这次森林小屋收完之后，看起来整齐了不少，不像我们昨天拍的时候有点乱了。再带大家进来看一下收完之后的森林小屋的屋内现况。收完之后呢，干干净净的，这就是森林小屋预设值，就是会有这些东西。所以要来住森林小屋的朋友们呢，那些寝具枕头要自备哦。然后它有一个小冰箱，一台电扇，再加上2个沙发，还有一张桌子，算是很大的一个空间的森林小屋了。这是我们住过算是大的，那唯一就是没有冷气的设备，但是晚上真的很凉哦。大概就是我们的森林小屋。收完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前面的大平台。收完之后看起来空间更大咯，所以这边连客厅帐都省了，着实还不错的一个森林小屋。所以没有搭帐的朋友们呢，很可以考虑我们童话森林的这一个森林小屋，而且它真的是与世隔绝，世外桃源，非常清幽啊。那我们车子一样就要停在旁边咯，那我们等等就要走咯，收的差不多了，再跟各位观众朋友们分享一下。手上的狗尾巴草咬得更热烈，到后岁又忘记来我紧握着你的失败的拍成照片。我们两转就像大风车，早该逃离着我转转，暴云卷色了呀。下个地方风筝睡醒了，趁着它走吧，飘飘等着大风筝。嘿，像才华一副油啊，到随你的手，就沿着风车走吧，不用再记下地点，让我忘记时间图的 midnight。在苍天猫把所有染成金色的风，风风让它吹过来呀。Hello， 又到我们雀奥日童话森林雀奥日。他就在新竹坚持啊，这次就住在森林小屋。因为其实一开始我以为这边的搭帐区呢没有办法车停帐边，所以呢我就毅然决然的完全没有悬念，就直接抢我们的森林小屋。这3天有没有觉得身心都舒心了许多，分多精细了非常多？第一次露营有点感觉自己在野营的感觉，因为完全没有邻居，很安静。早上是被蝉声、虫鸣鸟叫吵醒的，因为它可能是位于就是整个营区的边边啊，所以人比较少，所以整个环境会更原始一点。再加上我被水蛭吸了2次血，这是我50几路以来前所未见的一个状况。第2次的时候，整个都傻眼了，我已经很注意了，结果水蛭还是粘到我的脚底板上面，太可怕了。可能还是要穿就是露营这种厚底鞋啦，我觉得你这鞋太薄了，应该换一点。之前看其他 YT 都觉得他们穿跑步鞋是有什么事情吗？露个营穿个布鞋，终于知道为什么要穿布鞋了。因为穿拖鞋呢，你整个脚都是裸露在外面。其实呢，在那种很原始的环境里面，确实是有一些被虫蛰、被水蛭吸血的一些危险啊！大家露营的朋友们，这给大家一个经验之谈啊。那我们就回归这是我们的营区的本身啊。这个营区呢，它的区如其名啊，童话森林呢，顾名思义，它一进来就会让小朋友们进来如童话一般的感觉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第1天是夜冲，那小姨子跟小柠檬来到这个森林小屋之后，一点都没有童话的感觉，晚上还在跟我们抱怨。但是呢，隔天一早就带他去见识一下营本部区那附近的一些游乐设施之后，他们完全改观啦。小林子一到了我们的营本部区附近的游乐设施之后，就觉得深深的爱上了这个营区了。设施呢，就是非常的多，就是像童话一般的一样的好玩啊。就是比方说最招牌的滑水道，小林子昨天一溜呢，欲罢不能啊，溜了好几趟才肯罢休啊，对不对？原本他脚受伤的伤都复发了，他还是一直要溜。小林子呢非常喜欢他的滑草区哦，他除了昨天玩了1波之后，今天早上又去玩了好几波，非常刺激，对不对？
所以整个童话森林呢，本身的那栋建筑物也非常的有童话感哦。再加上它还有一些什么空中城堡区啊，旁边呢都是用铅笔的把它围起来，更显得童话梦幻般的一样的营区哦。整体而言呢，这个营区呢虽然是一个资深营区，但是营主维护了还是相对还是不错的呢。推啊，小朋友也是玩得不亦乐乎，很多亲子游乐设施，小朋友都玩得非常开心。那我们这次住的森林小屋呢，毕竟它是没有冷气，但是其实半夜还是凉凉的哎，隧道还是会冷哦。所以其实夏天呢，很适合来我们童话森林的森林小屋，享受一下世外桃源般的一种营区的感受啊。那我们这一次的影片分享就到这边哦。点赞，大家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开启小铃铛。